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帅哥。稳定器测试，稳定器测试。今天来到悠然秘境花园。悠然秘境小屋位于桃园市复兴区三民路190号，是一间坐落在一整片樱花林中的一间小咖啡店。餐点价格呢非常佛心，且整片山坡都是满满的樱花。在品种方面呢，咖啡厅附近的八重樱以外，只要沿着步道往上走，就可以看见许多粉嫩又可爱的吉野樱与富士樱哦。再继续往后走的话呢，就是落羽松的世界，非常漂亮，维护得非常好，路不会难走，虽然海拔有点高，会有点喘，但当作小小的运动非常适合。那樱花季已经快结束了哈，大家可以看到绿油油一片，只有一点点樱花，就一点点。这樱花开的比较早啊、哦，大概3月初、2月底，228结束之后就掉光光了。本来这边绿油油一片都会是樱花才对，很可惜，很可惜。稳定器现在才来啊，那也没有花都。到处可以看到很多阿伯阿母运动健身，很漂亮。哇，稳定器真的厉害，是啊。那其实这个坡是有一点陡的哈。那它的那个分配是这样：一开始入口的地方是八重樱，往上走，再往上走会是吉野樱。现在看到剩下的应该比较多的是吉野樱，这里的八重樱很早就开，很早就谢了。那它是一个还不错的一个绕园区的那个步道，就从入口处的那个咖啡厅一路走绕一圈，后面是它的那个松树林，都有在维护，都很漂亮。主要是这边本来就大自然嘛，就很好看，很漂亮。嗯，可怜的是背光。嗯，好，那就先这样。大家看一下仅存的寂寞的吉野樱，仅存的一小区的吉野樱。背光哦，背光排不出樱花色，可惜。
啊，不过来的时候记得最好带一下除虫防蚊液，不然你会被烦死哦。看了这么多樱花，我们到底要怎么分哪一种是哪一种呢？我们接下来简单介绍一下，让你不会一头雾水。好，那吉野樱呢，花期是在30月，是日本千岁樱与大岛樱的杂交种，花色比较白，花瓣根部重叠，花心有一点粉红。那花朵呢是密集丛生，所以它都是一坨一坨一坨的开，这边有就会一整坨，可能好几朵好几朵这样。然后它的树干黑的发亮，然后有特殊的横纹以及皮孔，应该看到树干的话会蛮好分辨的啊，因为照片没有照到，所以没办法看。再来是八重樱，八重樱呢又叫牡丹樱、重瓣绯寒樱、八重绯寒樱。那2到3月开花，因为是山樱花的改良种，所以颜色与花型都与山樱花很像，它是下垂的吊钟型，就是花都是往下开的。然后它的花名的由来是因为它的雄蕊会比较突出，然后它会有非常多的花瓣把它包起来啊，有人就觉得它很多，所以就叫八重樱，把它重重的包起来这样。那其实大家去这个地方欣赏的时候呢，记得千万不要乱丢垃圾，因为地主呢是很辛苦的，那 一整片的山都有在维护。然后在入口处呢，他有放一个收清洁费的那个小箱子，一个人是50块，那没有强制你一定要投，但我个人建议是说，毕竟他们都要维护那片土地嘛，超大一片，这样也很辛苦，所以能付钱就付钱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边，希望大家看得很愉快。然后有机会的话，去这个地方欣赏一下樱花包围自己的感觉，有没有很像在日本的感觉啊？拜拜。